看看我的大力金刚掌，这是我的另一个职业啊。那为什么要锤这个钢管呢？其实它有一个故事啊。我们接着往下看吧。有很多朋友说呀，我们这个车子呢，你把它焊死了，发动机拿不下来。其实不是这样的，包括发动机钻个窟窿，它会损伤，这些我们都考虑过的。它是旁边有个三角板的，同时它还真是一个悬吊式的发动机，它是往下拆的，它和普通的是不一样的啊。包括我们用这个三角臂进行加强，它这一套东西都是踏板车上的。之前的时候，这个发动机还承受着人体和车架的重量，现在这个发动机是全部悬吊起来的。我想它的结构啊、安全和耐用度呢，应该也是可以的。最后一个吊耳把它焊接上之后呢，这台发动机就已经用4个吊点进行了吊装。它拆的时候呢，只能往下走，上面是拆不了的。当然，下面我们后续可能也会给它加个护板，这样的话护板拆掉，发动机就能拿起来了。大多数的发动机都是往上吊装的，这和它不同之处就在这里。焊的差不多了，我们下地试一下吧。这算得上是第一次下地测试。测试什么呢？测试它的座椅啊，它的位置啊，包括它的可操纵性，它的空间感，看看怎么样吧。测试了之后呢，我们发现一个新的问题，就是这个发动机，放上之后，人坐上之后，它这个车架能不能承受住这个重量呢？因为这个钢管我们之前是用来做沙滩车的，后来我这一踩发现还挺不妙啊。虽然是单根，虽然是跨的比较长，踩完了，但是我感觉还是有点风险。我的体重是183啊，女人的体重是秘密，但是我的不是。但是虽然重一点，我还是想把它搞得坚固一点。我们就进行了一次头脑风暴吧，各有各的想法，如何进行加固，又不影响外观和操纵的情况下，我们如何进行加固，同时呢还要降低它车身的重量。最后意见终于达成了一致，就是模仿一下那种双摇篮车架啊，双摇篮之后变成了单摇篮，我们模仿一下那种摩托车的车架吧。就像我之前讲的，我们用摩托车的思路去做卡丁车，哎，挺有意思，对吧？那就把它这里加上了一个弯管，把它前面加上了弯管，这个位置呢既不当脚也不当腿。那我们加弯管之后呢，把它加强一下，同时呢还要让它美观呢，还不影响这发动机的拆装。因为这个管子焊上之后，那是绝对不可能有第二种方法能拆掉这个发动机了啊！就算你切割一部分的车架也比较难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比好。好了，差不多已经搞好了啊，比较有点紧，但是说把它对齐之后呢，还是严丝合缝的。先把它焊接上去。这个焊接我们一方面焊了弯管，同时焊了它上面的横梁，这样的话呢，它一体性呢会更加的好，更加的坚固耐用。焊接的过程呢比较繁琐，因为这是一个单独的支撑，它是一个悬空的，所以说无论是结构还是焊接呢，把它焊接的结实一点。焊接完之后呢，我们最重要的一根管来了，就是把它直接怼到前面。这样的话呢，它基本上形成了一种三角形的支撑和这种摇篮式的支撑，它的纵向抗弯强度呢会增加很多。其实我们之前考虑的是它横向有一点这种弯折呢，就代替减震了，对吧？但是不允许纵向有弯折。好了，焊接的差不多了，看看这个造型呢还挺不错，同时两边呢基本上还是纯平的位置，不耽误两个脚踩刹车和离合。行了，今天下了点雪，有点冷，就更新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见。